各位观众们大家好，欢迎来到爹的 FGO 片刻啊，不是，我是说人物介绍时间。终于期待已久的二之四异闻带即将到来，印度历史上最强的唯一神，同时也是异闻带之王的阿周纳欧鲁塔也准备着降临卡什屠杀狱主们的荷包。在这个宝具绿色就是正义的时代，咱们阿周纳欧鲁塔就准备来告诉大家，红卡光炮也是有前途的。由于阿周纳欧鲁塔严格说起来是 FGO 中独有的产物，介绍他之前呢，我们要先来聊聊阿周纳和加尔纳这对难兄难弟的故事。这两人的故事来自于印度梵文史诗之一的《摩诃婆罗多》，讲述的是两个王族班杜和巨卢之间的恩恩怨怨。阿周纳呢是因陀罗和班杜第一王后共帝的儿子，印度族呢共有五位儿子，阿周纳排行老三，加尔纳则是共帝和太阳神测试生子咒而意外生下的儿子，一出生就自带神器，但是这个共帝紧张之下啊，不知道怎么办，所以就直接把他放水流了。而后在某次王族的比赛中，阿周纳凭借他的本事得到了第一名，可是咱们加尔纳就觉得我也不差啊，想上场挑战，却因为那时候被收养的加尔纳不是王族身份，而被阿周纳给羞辱了一番。正所谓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跟班杜族对立的巨卢一族中的老大难迪立刻当场册封加尔纳为盎加王，想让他跟阿周纳一较高下，不过最后因为各种原因没有打成就是了，但这两兄弟之间的梁子倒是结下了。随后呢，难迪百般的刁难班杜家族，而包含阿周纳在内的班杜五子在退无可退的情况之下决定和难迪开战，这也是摩诃婆罗多里面长达18天的巨卢大战。战争之前，加尔纳从母亲共帝那边知道了自己的身份，但因为他也跟难迪是个好朋友，于是他发誓说，我只杀死阿周纳，其他四个兄弟我动都不动。并且加尔纳身上不死的黄金铠甲也被阿周纳的父亲因陀罗给骗走，虽然因此换来了只能用一次的神枪瓦萨比 Shakti，整体战力来说还是下降了许多。大战的期间呢，加尔纳也遵守他的诺言，数度放过了阿周纳的弟弟，连原本要用在他身上的神枪也被迫拿来射杀他的侄子平手。到了战争的最终局面第17天，同父异母的两兄弟终于面对面单挑了。期间加尔纳的战车坏掉，下车修理原本是不可攻击的场合，但是阿周纳想到前几天才死去的儿子和旁边人的怂恿，就直接拉弓偷袭射死了加尔纳。也是在这之后，阿周纳才知道加尔纳是自己的哥哥，这也是为什么在 FGO 中两人的关系总是如此的复杂，亦敌亦友的态度也让这对印度兄弟有着极高的人气。这回的印度异闻带，阿周纳呢在拥有了各种全能和神性统一之后成为了近乎完美的神，但也正因为如此丧失了自己原本的人格和个性，变成了只为目标而行动的机器一般。这点呢也非常有趣的反映在卡面的变化上面。 FGO 中通常从者随着灵机再临会回复更多属于自己的力量，使得宝具啦或者是神性啦等等显现更多。阿周纳欧鲁塔刚好相反，灵机提升让他取回了人性，也因此他的外观啦样貌等等也都变得更像原本的阿周纳。到达灵机三的时候，已经和公职的他没什么区别了，但两者之间还是有着微妙的差别。阿雀的阿周纳呢，为了要配得上狱主，个性上比较兴奋雀跃；阿周纳欧鲁塔呢，则是有着更加朴实的感觉。阿雀认为欧鲁塔的自己像是个理想的英雄，欧鲁塔则憧憬着阿雀的高洁形象。这种总是难以认可自我的习惯，或许也是阿周纳身为天授英雄的一个遗憾吧。讲了故事，我们来看看阿周纳欧鲁塔在游戏中到底有多么的英霸吧。身为异闻带之王的他，六维面板几乎是破格的 A+A+A++C 和 EX，HP 排名五星狂中的第三位，攻击力呢仅次于狂狗、黄金石和土方。丹兰卡的 NP 回收虽然稍微比其他类型低一点点，但还可以接受。要注意的是啊，由于他的 Q 卡 hit 数是 A 卡的两倍。Q 卡暴击的 NP 回收十分的惊人，同时呢 B 卡因为也有4 hits， 要是队伍中有人能帮放个黄金绿技能的话， B 卡也能获取不少的 NP。
话虽如此啦，毕竟他也是个3B 大猩猩型的配牌，也不用太过期待，直接靠着 NP 充电宝卡洗哉。阿周纳欧鲁塔的技能一，对邪恶特殊啊，背负抹杀所有邪恶的使命，除了纯洁的孩子和圣人以外都能有作用啊，看来可能对 DA 效果也不大。有着基本的 30% 攻击力提升三回合，再加上一个几乎是全游戏最凶残、范围最广、高达 50% 的弱体状态特攻，只要敌人身上有煤矿的弱体在就有效果，也被 Master 们戏称是万物特攻。无论是孔明宝具的降防诅咒、梅林二技的降暴击，甚至连御主衣服的麻痹都算在内。第二个技能千里眼超越，五星全体矿，第一个自充的 NP 终于姗姗来迟了。而且还不是印度兄弟原版那种充 25% 的半吊子，是实实在在的 30NP 啊。再加上仅有的红卡集星效果， CD 没有被拉长。好处呢是由于只会集中在红卡上，比较容易打出高伤害，缺点就是没法将星星用在 A 卡或 Q 卡上回收 NP， 这部分就是有利有弊了。三季的魂之灯火象征着阿周纳仅存的人格，直接给了他三回合的回血2000，可能啦，官方也知道这些薄皮嫩肌的巴萨卡就算有个6000血也没什么太大的鸟用，还附赠了一个毅力效果。我自己是觉得与其拿来当回血，不如直接当作战斗续行来用，比较实际一点。我们来看看阿周纳欧鲁塔的整体技能，自身攻击 buff， 自充 30NP， 环补毅力。你有没有想到某个角色？没错，就是咱们爱的战士斯巴达克斯啦。记不记得 DA 以前讲过，一个巴萨卡来说，斯巴达克斯的技能堪称完美，该有的都有，除了因为是一星角色二维受到限制之外，真的没什么缺点。这回的阿周纳欧鲁塔攻击 buff 更久，倍率更高，换回更多，除了瞬间的补血量少点外，完全就是斯巴达克斯的上位版本。如果你曾经体会过这个一星男子的惊人之处，那么想必阿周纳欧鲁塔一定更能理解他的故中奥妙。宝具的马哈普拉达更是和自身完美配合，攻击前先放一个敌方全体红卡的耐性下降，账面上看起来和领的魔放提升倍率相同，但它属于 debuff， 不费对面有对魔力或是弱体耐性，不然可以直接触发一技的万物特攻，再加上自己的直接被动狂化 EX， 就等于有了一个高达 32% 的红魔放效果啊，赖光都直接快哭在地上了。毕竟这可是用来消灭世界的对戒宝具，有此威力毫不意外。简单比较的话狂周纳在有特攻的情况之下，大约是金闪的 1.25 到 1.3 倍左右，仅仅略输给同宝具等级的剑攻两个直接，纯伤害面已经可以取代下三旗和枪支了。有着如此优异的性能，阿周纳欧鲁塔的就业范围也十分的广泛，从高难到周回都有他的戏份。自充的 30% AP 更是让他能带着黑圣杯直接选择个孔梅开场来一炮吓吓对面。2019年日版的金闪技高难关更是直接变成了狂周或者始皇帝技，对面站三个人我们就丢个阿周纳欧鲁塔上去一炮又一炮，打不死没关系，我们还有个红卡暴击，就算是前一年搞死人的暴人之果也是轻轻松松的碾过去。周回面上虽然没法像绿卡一样五加成的爽爽冲浪，但如果你遇到敌人数量不满三只的场合，阿周纳呢也能靠着宝石翁和孔梅稳稳轰两波的超高伤害，至于第一波就交给大英雄或者是换个人吧。相信有一些 master 看到这边钱包或者你的手收已经蠢蠢欲动了吧，别急，咱们阿周纳欧鲁塔贵为一文代之王，吃的素材自然也不含糊，爹就先来帮你准备一下吧。身满的灵机加上炼技，总共需要32个黑兽之、6个心脏、33个油灯、72个戒指和35个金蛋。前面的三个素材想必大家应该不太会缺，以防万一我还是列出一下吧。黑兽之呢可以到 1.5-2 的北边断崖，心脏去 1.5-4 的卡达一家，油灯可以到 1.5-4 的留置所，戒指就请到 2-2 的巨人花园。至于那个全新的素材缺到天荒地老的小王八蛋我说金蛋，就在2-4新关卡的迪瓦尔，你慢慢的弄吧。根据效率的剧场是170 AP 一个，
就哦，我是建议啦，二技优先，能冲 NP 就是强，练完再练个一技提升伤害。至于三技，反正就是个毅力，先放放再说，也没什么太大的关系。结论来讲的话，阿周纳欧鲁塔是一个近乎万用的红卡光炮，就像早期的赖光妈妈一样，有着更高的伤害和更方便的自冲，对于队伍不完整的玩家来说有相当大的帮助。纯论火力，更几乎可以取代掉下三期的光炮，勉强和上三期持平。万物特攻的效果让他面对弱体无效以外的敌人都能稳定输出，在高难拉或者是主线的强敌关卡里面，更能够靠着孔梅直接开宝具。面对上非三三叉的周回关卡，也能靠着李庄和 NP 冲田来轰至少两炮。最大的缺点，除了不能冲浪以外，大概就是个薄皮嫩鸡了。不过，薄皮嫩鸡的赖光你们都能用三年，想必阿周纳也是没问题的啦。如果你想要一个次世代的万解红卡光炮，阿周纳欧鲁塔绝对是你的最佳解。我是爹，喜欢的话请按个订阅、点个赞，或者加入会员支持下我。我们下支影片见喽，拜拜。Fate Grand Order Cosmos in the Lost Belt創世滅亡輪廻湯隠シェートラ好評配信中。